那怎么样？您不用着急，初步诊断是急性肠胃炎引起的晕厥，应该是长期过度劳累和者是没有规律引起的，留院观察几天就可以了。谢谢医生。不客气。这下你满意了？不合理的项目，疯狂的加班，无效频繁的会议。杜蕾，你是因为嫉妒才这么做吗？你怎么那么幼稚呢？我知道，他生病了，你很担心。 但像你这样无端的揣测，只会让人觉得幼稚的人是你们。不好意思，杜总，现在是下班时间，杜总没有理由待在这儿。我是她男朋友，我留下来照顾她就好了。我是她上司，下属生病了，担心那也是我分内的事。 孙娟，嗯，怎么样？我看，我看完了。慢点喝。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杜总，不好意思啊，耽误今天的工作了。 你可千万别这么说，你都被资本主义奴役晕了，可不得赶紧送到医院来，不然，他将来奴役谁去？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我最近给你的工作压力太大了。你好好休息，公司的事我现在回去处理，等你养病好了，再回来。 你呀、啊，不好好休息，工作到晕厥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，你知不知道？哎，我忙起来没注意时间，忘记吃饭了。来，再 <我 S 1> 喝点。以后要注意休息，按时吃饭。 哎呦，我没事、啊，就跟低血糖犯了一样，我又不是少胳膊少腿的，你别像对待老弱病残一样嘛。你说什么？低血糖？哎呦，大姐，你到底知不知道，急性肠胃炎如果严重的话，很可能会因为脱水、内环境紊乱而导致休克，严重的话很可能会致死。 平时让你准点吃饭、按时休息，你全都无视。每天至少三杯咖啡起，把自己当成铁打的。如果不是我在你身边的话，你很可能早就倒下了。这个，是你接下来一周的食谱，你好好看一看。有什么问题你可以提出来。元帅。 你这是养猪食谱上抄的吧？我要这么吃一个礼拜，我得胖死啊！抗议无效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替你准备今天的第五餐：猕猴桃加上黄豆桂圆酱汁粥。等我。黄黄黄豆桂圆酱，嗯。 开电脑准备干什么呀？工作。啊，没有啊，我追剧。看剧啊。Pad 放在旁边不用，开电脑看。没有。嗯。我有一个案子要处理，我去看一眼，啊。不行。 小娟，你现在是病人，任何工作都会影响到你休息，明白吗？还有，既然犯错了，那就得接受惩罚。什么惩罚？嗯。讨厌。快睡吧，我守着你。 晚安。晚安。 我知道你年假还没有用，所以呢，我向你们杜总已经请了七天的假期。这几天你老老实实、乖乖的待在家里，给我好好的休息。我知道你是关心我，但是直接帮我请假。 生病都不告诉我们吗？啊，袁总，你去上班吧，这儿有我们照顾他。我跟小川一大早就去买了炖品，还有鸡什么的，待会给你炖。有人看着你，我比较放心。乖，我去上班了，嗯，拜拜。看好他，看好他。你们吃点，不吃。了。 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还有哪不舒服吗？我没事，早没事了。袁帅非得让我休息一个星期，他做的对。看，我给你带了份好东西。看你这皮肤干的，是不是好几天没敷面膜了？拿着这个小水库，好好敷敷面膜吧。果然还是你对我最好。好、哦，还有个好东西。哇。 收好收好，干嘛？这个叫送好运，咱俩一人一只，说不定你就可以双喜临门。收好。哎，嫂子，吃西瓜。哎,哎,哎，谢谢啊。哎，聊什么呢？哎呀，女人的秘密你不需要知道。什么秘密、啊？我想听。哎呀。哎，啊、哎。哎哎哎嗯、西瓜太凉了，不适合你吃。 去给你弄别的，啊。我跟你说，我有个朋友就是在安全期之内怀上。 醒了？怎么醒这么早、啊？没睡好吗？嗯。怎么了？医生。 先睡一会儿。嗯。等我。嗯。您放心，华云集团财报的事我跟会计说过了，还是按照去年的方式做。证监会那边我来搞定。那太感谢杜总了，我们准备了点小心意，希望您收下。好。 既然你有诚意，那我就确实不过了。账户呢？还是之前那个？对，先不说了。杜总，有事吗？哦，那个 S K O 的资料，着急让您签个字。什么时候来的？ 我在外面站了一会儿了。下次如果有急事呢，直接敲门。好，去忙吧。好的，杜总。 啊，怎么？张军怎么样？唉，他没事儿，就是以后要多注意饮食。你那边怎么样啊？很是惆怅啊，他说对我没意思。你有什么招吗？他需要的是惊喜，具体你要自己去领会。啊，我不说了，还有工作。 验云棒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怀孕了？ 你等等，过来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我知道，我之前对你做的事，让你对我有一些看法。但是你应该告诉我的，告诉你什么？你应该相信我。 我会好好照顾你，好好爱护你。当然了，我确实有一些问题，我应该更早一点的考虑到这些。不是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都知道了。知道什么、啊？你怀孕的事儿。 不应该瞒着我的。呃，我袁袁帅，我我其实……宝、嗯、宝，从今往后，我们就是一家四口了。我们就是一家四口了，我就要当爸爸了，我要当爸爸了。王才，你要当姐姐了。你说，你说，我们的孩子要叫什么？叫叫叫叫袁聪明。 约约约赛约啊，是个误会。我刚才好像来那个了啊！我先去处理一下啊。光才，你当不了姐姐了。 我也当不了爸爸了。对于这次怀孕乌龙事件，有什么想要说的吗？不就是一场乌龙吗？想听听我的看法吗，将军？我无比确认，你就是我想要共度余生的人。 所以我会尊重你所有的决定。以后，你还是可以继续在投行工作，但就综合强度来考虑，我觉得基一的固定收益部更适合你。这样你既可以继续自己喜欢的工作，也不会像现在这么拼命。那至于宝宝，顺其自然就可以了。你怎么突然想这么多？ 不是突然，我想很久了。你怎么这么好？等你准备好了，我们就组建自己的家庭，会很幸福的。好。 是要看钻戒吗？最近有活动哦。是。请问是您自己戴还是送人呢？哪根手指呢？送女朋友的，无名指戴。亲。 请问您女朋友戴什么尺寸的戒指呢？大概就跟这支钢笔差不多粗吧。亲，这样不准确的哦，建议您将您女朋友的指围告诉我。 我好给您推荐尺寸的，不过最好还是带您女朋友去我们的线下实体店现场试戴呢。不过要先预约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为您提供钻戒定制服务。知道了，我先预约。好的，亲。